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蛤蛤仔。夏天来到了，继续扫街不是梦啊！今天我们来到这个益田假日广场呢，它的位置就正正是位于地铁站的隔离，详情可以参考 InfoBox 的片啊。在商场的 B2 层入面呢，有一条小食街集中了多个小食摊、小食店和一些小型的餐厅，提供了各式各样的美食。加上呢，这个小食街位于商场入面，一点都不需要担心天气的影响。有这么多美食，我们当然没办法一次过吃完了，不过我们都想特别推荐几间给大家的。第一间就是这一间花蛤粉的专门店。我们路过的时候看到很多人在这里用餐，同时我们又看到餐厅环境很干净很光猛，我们也选择在这里坐下。今次我们叫了一碗招牌花蛤粉和烤焗蚝。花蛤粉的卖相虽然普通，但是入口蒜香味很足，蚬肉虽然小小只，但是非常之鲜甜，而且分量都挺多，廿几蚊来讲我觉得值得一试。另外蒜蓉都是烤蚝的最好朋友，所以餐厅都一点不吝啬。在深圳来讲，餐厅最好就是当你帮衬这一间的时候，其实店家都不会介意你带其他食物进去的，不过大家都知道不要太过分就可以了。咁我哋喺隔篱嘅铺头啦，买咗羊肉串同埋烤鱿鱼。烤鱿鱼咧大大串，而且咧每一粒都非常爽弹。我哋要咗微辣咧都好野味噶啦。另外烤羊肉串咧就更加唔使讲，上面满布孜然粉啦，12蚊有30串，其实呢一样嘢真系好惊人。呢个系今日 VIP 苦瓜柠檬茶，大家有冇试过？呢一间茶救星球。他们专是提供不同蔬果做成的水果茶，健康为主，所以都是要了少糖。那个涩涩的味道呢，其实就好像我们平时喝一些比较浓的柠檬茶，都挺好味。加上里面有一些苦瓜的粒粒，喜欢的朋友都可以当他们是珍珠这样咬下。这间虽然我们没有吃到，但我们看到它的人流源源不绝，它是专是做冒菜的地方。最吸引人呢，就是它有各式各样的配料，海鲜、肉类、蔬菜全部都有很多选择，而且呢那个价钱计法呢，就是根据你拿多少它们就会磅重，我觉得都很均真。另外甜品梗系唔少得啦，呢一间桃园眷村咧，仲卖好多款式嘅甜品嘅。我自己留意到佢除咗有西式嘅甜点啦，都有好多中式嘅怀旧甜点嘅。有兴趣嘅朋友咧，都可以试下，佢哋嘅款式好多。我谂其实你每次嚟买几款咧，都可能追唔上佢新增款式嘅速度啊。一啲特色嘅扫街小食，例如烤冷面咧，呢度都有嘅。在住店员去到整的时候呢，真是很疗愈的。这一间米陀饭团最吸引到我的呢，就是它的爆浆芝士饭团。不知道会不会好漏呢？有没有芝士控食完之后可以告诉我知啊？还有一间亚金锅盔，希望我没有读错了。你的锅盔是即刻去到烤制啦，非常之新鲜，非常之热辣啦，食嗰阵记得要小心啊！好啦，扫咗咁耐街，嚟到最后一站，嚟翻杯嘢饮先啦。今次我哋就帮衬咗台盖，以椰青水果作为主打嘅饮品，摇咗杯西瓜味嘅椰青水，饮落好舒服，好清爽，特别适合夏天。希望大家中意蛤蛤仔嘅推介啦，快啲订阅我哋，拜拜。